监察院最近频频被爆出滥用公务车的争议，一桩接着一桩。民众党立法院党团上个礼拜更提案修宪，要求废除监察院。但是废除监察院这样的想法，恐怕违背了国民党的党章。因此后来徐宇珍最终决定要撤迁，有部分的蓝营立委也没有参与联署。现在呢，被质疑蓝白之间是否出现意见分歧的窘境呢？于是为了争取更多的支持，民众党主席黄国昌今天则表示，他说他不排斥跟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就此交换意见。暗天先出，罢免说不。黄国昌来到前主席柯文哲的故乡新竹宣讲，不只要保住被停权中的新竹市长高虹安，也要帮国民党立委郑正前加油。黄国昌母鸡带小鸡，展现蓝白合气势，投入反罢免。但民众党近期打算提案修宪，废除监察院，蓝白却似乎意见分歧。国民党团呢是开放个人，它不是两个党团的提案，尊重各委员他们的个人意愿。党团没有立场开放委员个人联署，只是废除监察院，违背五权宪法和国民党党章，让部分的蓝委有疑虑。原先有31名委员联署，徐宇珍最终决定撤迁。所谓的废除监察院，真正的本意是重振监察权。第一个路径就是我跟黄国昌共同提案的，把监察权移到立法院，监察委员那么改由民选产生。监院近期又爆公务车滥用争议，司法委员会周一就将先排审监察院组织法修法草案，蓝委提案限缩监委资格，删除曾任立委、直辖市议员、富有政治经验等条件。个别委员有签或没有签，真的没有必要刻意的放大，我绝对不会排斥跟中国国民党的朱立伦主席交换看法。废考监也是民进党长期理念，但修宪门槛高，废除监察院恐怕还要凝聚更多共识。记者黄凤宇台报道。